观众们，你来看哈，这是在4月9号星期六下午2点所登场，民进党的第一场总统的政见发表会。那么画面当中，我们看到这个马英九总统也抢进了版面，在当天中午的时间参加了所谓的停马新台的活动，这是由第一批的党代表的大会所展开的停马活动。隔一天呢，他前往的圣约翰科技大学跟学生展开了座谈，谈的议题有非常非常多哈。据说在现场有一位来自于中国的学生称他为马先生，但他没有做太多的回应。然后我们刚刚特别提到，如果在民进党可以允许像许信良这样大名大方不同的声音，国民党来的谁醍醐灌顶可以指证马总统执政的缺失？谁？这个许信良到底在哪里呢？这个陈文清来自于新竹市服务业哦，这个投书到中国时报，他说国民党似乎也应该程序嘛，因为回过头来哈，党内无人竞争，国民党似乎应该要依照程序来。无可否认，马总统3年以来的执政成绩毁誉参半的。可是国民党内难道没有许信良？即使有可能有机会在如此公开的场合来向马英九直谏吗？国民党要不要像民进党一样也办个初选无所谓？可是党员总有权利知道党的总统参选人是如何产生的吧？即使仅有一位候选人，马英九也应该来一场正式的政见发表会，并且做做民调，以厚植民意基础吧。这《中国时报》这位陈文清来自于新竹市服务业的投书。那我们继续来看刘世忠，他怎么讲？许信良能够参与民进党的总统初选，另一种意涵，重现民进党创党的精神中最基础的民主跟尊重的风格，能够接纳一个曾经被批判为政治变色龙的人物归党，并且参加党内的总统初选。即使许信良前卫的两岸政策主张总是跑在民进党更前线，至少对准备重新执政的民进党领导人而言，仍然是一项珍贵的资产与理念刺激。反观同一时间问鼎连任的马英九，参加了一场由国民党党代表所发起的停马新台造势活动，大谈执政3年政绩，以平衡民进党政见发表会的新闻效果，对照民进党双强鼎立，在民调上紧追不舍，甚至超越马英九近年的大动作，操作总统府档案门、大法官提名风波、国光石化以及奢侈税等一连串的议题，然后重演国民党传统的宫廷拥戴的戏码，塑造唯我独尊的连任架势，着实给人左支右绌、保守退步的印象。那我请教是邱局长，那您怎么看？上礼拜六的政见发表会，也在讲真趣味嘛，真有意义啦哈。第一届的话，到这个民主进步党的多元的价值哈，透过第一场的这个政见发表会，这个展现无疑哈。包括真侪迄个无同意见，不只是多元文化而已，也都包括多元的声音、多元的理念。多元的价值都可以透过这个平台来讨论，所以这就是作为一个民主进步党一个党员的一个骄傲了哈。当然对照起迄个另外一个政党国民党，伊是长期以来是一个列宁式的政党哈。既然35%的迄个支持度、满意度的总统，伊也在底下树立他的这个权威跟这个立场哈，所以这底民动。是不可能发生的哈。民众就是讲，登基以来就是包含各种无同文化、无同谐音、无同价值哈。这无同谐音、无同价值、无同文化，造成民主党进步的力量，一个成长的力量。那沙威好多年多人大家都挺清楚嘛哈，包括我们蔡主席还是我们的这个苏院长，大概是针对两岸政策或者是产业政策或者是国家的蓝图愿景都有他们充分的论述，这些论述我们其实我们都不陌生。你是干嘛？民进党在办这些政见发表会，国民党会惊不？当然他当然会给他一些压力啦，哈，会给国民党压力，可能委屈。谁呀？你觉得三个候选人给马英九压力最大是谁？我认为是这样子，这个多元，然后容纳多元不同立场理念。在这个民进党可以做充分讨论跟沟通，是相对于这个中国国民党那种一言堂列宁式的政党哈，我们在政党的这个竞争力或政党的这个期待，这个多数的我想我们的民众或者是我们的国民都会给予民主进步党高度的肯定。你看得出来马英九在挑对手吗？挑的是谁吗？看得出来吗？我看很难在现在就挑看得出来了。我想说就是说。沙爱郝双铭都是这个民进党的精英了哈，当然许主席，许前主席当然他是一个先行者，
他也是在政治现实中不断的去追求他的政治理想。嗯，好，比如讲，迄个咱看迄个美国迄个这迄个波士顿迄个红袜队对洋基队一些比赛，好，大家知道他的传统戏码是怎么样哈，激化大战哈。那激化大战同时，你还是要有一个其他的，比如讲拉拉队，好，拉拉队的中场哈，可以带动气氛。当如果说激化呈现僵着，底下一点零比零投手战。稍微这个整个场面比较 boring 的时候，嗯，这个啦啦队他有提供很多这个力跟美的展现，会吸引更多啊，人迄个迄球迷啦观众的吸引力哈。所以也许我们徐主席的立场，他的观点啊，他是有别于这个主流的这个政治思考、政治文化，嗯，但是我觉得他作为一种价值，我是需要高度的肯定的哈。好，这个是当天晚上 TVBS 跟苹果日报所做的民调哈。来，徐淑博委员，你来看一下这个民调，那你怎么看？我是这样想了，你怎么看 ？TVBS 跟苹果有一个截然不同的，我是不晓得他们当初的整个样板，是说有听完的人才表示意见，还是问的人都来表示意见？嗯哼，那不然为什么会呈现一个只有8%的没意见，一个是49%？对 对, 對，我真的不了解哈。是，假使是这样子说，有听完的表示意见，有49%不表示意见，嗯，这表示。是大家对这第一场的证监会并没有太大的观感哦，嗯哼，哦，并没有太大观感。加起 TBS 来讲的话是没有太大的观感哦。那我要讲的就是说，事实上这三个人，这个帮我查一下哈，查一下他到底这个部分是不是用什么他没有过滤，用什么去过滤？来查一下。那这三个人呢？这三个人我这样讲了，一个是希望世代交替啦。哦，蔡英文主席当然他年轻嘛，当然以世代交替。另外一个是我的经验老道，我才有这个能力来掌舵。所以我们叫老，我刚刚问你说老，你先讲64岁，还是讲70岁？你讲啥？不啦，我讲那个苏院长啦，讲老执行力。那另外一个是我本来就不想赢，我只是要提建议，但是这个建议500万发得很值得吗？我是不晓得啦哈，也许会很相中哦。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说，他们三个他面对的不是利，也不是蓝，而是所有全国老百姓。既然想在这里脱颖而出，第一场我认为太过矜持。第二场以上啊，就开始要，我是要讲给全民听的。我的未来性是什么？我就要以总统的高度来发表演说。你不能再以候选人的高度，然后互相在那边客气来客气去。我称赞他优秀，那我就不优秀了。我干嘛？他比我优秀，我干嘛？你还出来选？好像搞来搞过去。不是咬，而是说你要展现你自己的领袖魅力出来。你必须要在第二场、第三场、第四场，让全民了解到你的整领袖魅力在哪里，而不是还在互相推挤。我推举他优秀，那你他既然那么优秀，你干嘛出来跟他争啊？所以我是希望，就是说，今天我们看这三个人的这个，虽然号称民主进步党，但是我是认为民主进步就是你既然要竞争，就是要展现，是尤其要身为一个国家领导人。但是我相信啊，我们党内也有一个机制，就是说，假使只有单一候选人，他还是要经过一个民调，要超过30%还35%。才有资格来获得提名。比如说，我们有很多的立委啊，登记没有，本来没有登记，或者新的人登记出来，那个人是不是就提名他？不一定哦，他还是要经过一个民调。他假使未达民调的30%的时候，他还是党中央还是不能提名。所以马总统，我想虽然他是一个人出来。但是他还经过那个民调，我不晓得党中央觉得你们一定会吃掉。那党中央民调蛮久，总统没有过30%呢？我想应该不会啦，应该不会啦，应该不会是你认为会调整就对了。没有，我没有这样讲，数据没有这样讲，这是你指控的。应该不会打开的，就那艺术馆，包括这是你指控的。应该眼见杂志35%，那其他的民调我也看目前的状况，其他不管是我们做或眼见杂志或者其他电视台所做的民调，它大概都还有35%左右了。是，但我说35%不是绝对的胜算。民主国家35%爱落台啊啦，民主国家啦，总统35%，万一都爱落台。没有，但是我是认为说，需要他能够，既然是35%，那我们更要戒慎恐惧了哈，不要太自我感觉良好，往外走一点，看能不能达到40几，然后50。哦，来，徐先来，大都啊哈，咱阿婆啊哈，咱口语员讲，伊讲哦，啊三个人哦，哇蔡英文啊，苏贞昌三个人都俄罗来俄罗去，安尼你去算好啊，其实他错了，我们看看洋基队只有一个投手吗？洋基队好多投手啊，杀戏也倒球呢。但是今天哪一个打手来，我们就派哪一个可以修理他的打手上去，派修理的那个投手上去。要因地制宜，因人制宜啊。所以就把马英九来啊，我们就是在进攻这三个里面啊，哪一个去针对马英九上好，我们现在就是在进啦。所以啊，我们
所有的民进、欸、我忘了问他，我应该问他，来徐委员，马总统最怕谁啊？马总统现在事实上谁都怕他，中间但是除了许信良，许信良可能还不怕了，苏贞昌、蔡英文都怕了，不用怕了，因为我们都要把他当成可敬的对手了、哦，哪有说不怕？好嘞，我回答你刚刚的问题，制作人帮我查出来，一共哈 TVBS 这个民调哈，只有8/8没意见，他是访问有收看，8.8了。8.8的没意见嘛齁、啊、他说他的访问的样本是有看过，苹果日报呢也是访问收看政见发表会，苹果你讲错了，苹果日报、啊、TBS 是两个都是、啊、TBS 是对 TBS、哦、有高达这么多没意见， TBS 是有收看的哦，就是有收看，所以这个就是这个民调差距太大了，差有这么多，有收看的有49%不表达，那边这场课我回答一下，我回答一下，来来，因为苹果日报那一个它的样本数只有250个，嗯哼，一般的正常的民调大概要1100多了哈，是，那苹果日报因为它时间短促，在这个证件发表会之后，马上它这250份的真样本数，而且第二个就是说。他的那个调查是用电脑语音调访辅助调查，就是说他不是用访员去跟你问正式的民调，他电脑语音就是说你用电脑的那个系统来，然后你接到电话说机器问的，说你要按一按二按三由你自己按啊，所以他那个不是一般正比较传统科学性的民调，不过民调数字都是参考了。我要回答的跟刚刚许淑博讲的跟这个徐律师讲的我的意见跟他比较接近，但是为什么会这样子？是因为民进党这次的初选是采用对比式民调。嗯，对比式民调就是说三个候选人的对手都是马英九，三个人都要针对马英九做得不好，他怎么改变让台湾变得更好，他有什么样的做法来做能够让台湾更好、嗯、用这样的角度来在。一共你们没有提出很具体的治国方案，而且看不出领导人的魅力。我想国民党最希望我们的候选人大家杀的刀刀见骨了哈，啊，台家老回老弟啊，咱家己的支持者去分裂哈，啊，这样将来他可以有很大的便利。可是民进党这党中央这次很高明，他这次第一次采取对比式民调，就是要避免这样的状况。所以大家都有看到，哎，政治人物其实是可以很有高度的，大家可以互相肯定他的优点，然后可以对不同意见可以有聆听，然后可以有参考的机会。这是真正的民主政治的另外一种精神的展现啊！所以我是要在这个地方跟许淑博委员报告，未来的三场哦，也不会有这种杀到求你公安的针锋相对啊，强力辩论这样的情况，因为那不是民进党这次初选的意义。民党这次初选是要对比出跟国民党的马英九的不一样。我刚刚讲哈，我不是要他们互相攻击，我绝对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要他要展现出来，你现在就是总统候选人，你对全民来讲话。而不是我叫他们互相攻击或者互相抬举，因为互相抬举那个话不需要在这个时候，就直接的展现你的魅力出来。那我中间选民，我要参加民调，我要看得到你告诉我的未来是什么。中间选民在这一次的里面，其实他就是在两边里面要去决定哪一个适合。就像我在讲的时候，要找一个最好的投手出来。中间选民要的是对台湾要投出一个最好的球了，台湾。本身就是投手，但是咧民进党来讲，阮是要这三个内底拣一个要去对付马英九的投手啦。其实就是这样子。我要大家讲，其实大家去思考一个代志啊，在民进党办这个活动的当时，我们小军一开始在问说啊，他们的许信良在哪里？国民党的许信良在哪里？其实你对照马英九他办了这个停马新台这个活动，不是他办的，不是他办的。当然，我现在就要讲说不是他办，但是当然就是党代表办的、啊啊。他是党代表吧？我就把他供了，有些工作要注意哦。为什么我说他办这个东西，马英九很快乐的要去？其实这个活动里面，如果内行有政治圣人，一看到就这个行动怪怪，因为边爱人，国人那些人拢怪怪，政经爱搞的人拢无搞。如果马英九真的要参选的这一种活动的记者会，要跟民进党拼这个有关总统初选的这个定位时阵啊。他应该来的人要很多，选民副总统爱搞哦，真重要的人士，各个地方的大条啊，卡听好哦，不是参几位贵的在那中常委，不是，而是各个地方的绅士，那个绅士不是国民党员，但是是选举内底真正有动员力的，这些人拢爱看到哦。但你咧那个活动内底有看到，无看到，反而一个最诡异的，既然是这些党代表。吴敦义不是，为什么他还要抽空特别要去？嗯哼，所以其实呢，这个情来对，纵然马英九不一定要选吴敦义，纵然不是这样子的哈，公益不一定被选吴敦义，但至少是吴敦义或者是他们吴敦义下面的要拱吴敦义的人在安排吴敦义起来，你要开始做谁要做副手？嗯，所以伊要变到一个副手的一个
一级的瓦当啊，反而是比真正的主角还要更明显。所以你看这个政治甚至第二就是说，其实你一个民主国家要再主强调啦，那35%的总统哦，在内阁制的话，早就倒阁换首相了啦，换总理了啦。嗯，因为那是总统节有任期制啦，所以我说为什么说马英九在这个时候他自己还不知道说35%不应该选的，后来国民党竟然讲对这个35%万里多的总统，竟然没有第二个候选人可以出来跟他挑战，这在民进来讲是不可思议的。民进党联络一个关系长啦，做这个行哦，我跟你讲，民进党内部马上有人出来挑战，叫你落来啦，无通够你算啦啦。可是国民党里面35%的这种满意度，国民党里面找不到一个可敢去挑战马英九的人，那这个党是什么思想？刚才也要都要公公啊，公要跳出来啊，唔敢跳出来，最后呢爱离开。李逵刚跳出来，像宋楚瑜离开跳出来了，类似这个，不然不敢跳出来。嗯、这就是国民党无法度带领台湾走出去的原因呐。我补充一句话，那个宝马、那个停马新台的大会哈、哦，照那个事哦，是吴敦义在叫萧万长说你好卷铺盖了、嗯，是这个意思啦，很明显的。对，好，嘉欣，你看国民党哈、哦，我们刚刚讲说国民党的那个几次总统的这个旧定位哈、哦。唯一最精彩的那一次叫做什么？哎，1996年哈，国民党其实是出了三组人马，但是都是脱党参选、啊，是哈，有陈履安、林洋港，对，因为他们没有党内的初选机制嘛，没有那样子的一个丰富的民主的内涵在里面嘛，哈、嗯，再来2000年，一组连检，一组宋楚瑜马是脱党参选嘛，对吧？哈。所以在这样的过程里面，他们都汲取说，哇，我们泛蓝阵营吼，以前都是这样分裂的哦，所以未来绝对不可以再出现这样的状况，所以永远要定于一尊，用拱的，用狗的，嘛爱个狗掉的、嗯。可是问题是，这样子会让一个百年的政党，因此就会变得更强壮吗？因此就会更加有利吗？因此就会对台湾提出更好的愿景吗？其实呢，站在麦里等于可能想想要挑选的对手是许信良吧，对不对？许、嗯、主席也不要这么妄自菲薄了，说不定这马总统会给他帮忙，说不定啦哈、嗯。但重点是说哈，这个马英九担任总统3年了，他根本不需要安排这些戏码，他自然就会定于一尊，自然就会大家会这个众星拱月。嗯，可他还必须要在民进党做一个初选政见发表会的时候，还要搞一堆这样的戏码，而且他进来很奇怪哦，所有的举动哎不务正业呢，一会儿去什么学校当演讲啦哈，一会儿又去跟人家跑什么行程啦，嗯，他作为一个总统，他办铺友会、网友会，对他都说没有时间 Google 赵燕玲的案子，他怎么还有时间去做这些康博顺呢？他总统的那个位置、那个角色都扮演不好了。他一天到晚还在跑出来当候选人，哎、嗯欸，所以我就台湾民众，我们要提醒的是说，记得假挖来跨挖过来总统，你被继续个支持吗？好啊，如果他现在总统这个位置他已经干得不耐烦了，嗯，那你就让他去当候选人好了，嗯、下一次就让他永远当候选人、嗯，不要再当总统了。我看到台湾哈，在这个关键性时刻里头，其实不只是台湾所谓的蓝绿政治的问题，其实国际间也在高度关注。为什么呢？这是我们先从两个报道哈，这是一个今天自由时报放大去，我马上播放这个报道。查贬执政的遗失的公文哈，国际学者质疑马是在搞斗争，他呼吁应该避免利用司法进行政治破坏。然后呢，我还看到什么国际间还关注的，包括什么？这几天你记不记得，观众朋友，我们说到这个人权的问题，包括那个恐龙法官的问题。其实马总统我们可以 Google 哈，你若是讲大法官，你提名的4名大法官的资料哈，你个跨行所，你就怎样讲？哦，邵燕玲她的背景里头曾经担任过这个审查性侵3岁女童有无违反意愿，原来 OK， 她是担任她重要的一个审判长的一个角色哦。那么如果你也曾经仔细去看一下，你就会知道说，你就会知道说，哦，陈碧玉曾经拥有双重国籍，曾经在担任法官期间曾经拥有绿卡，后来再放弃。如果你可以把仔细看一下，你就会知道。所以呢，我说国际间不止台湾有蓝绿之间所关心的问题，国际间也在关注，包括美国的人权报告都关心到台湾的恐龙法官不断的判决，国际间都已经关注到台湾整个情势的发展。但一方面也会质疑马总统你的执政态度到底有没有问题哦。我们就先来看一下这34名的学者哈，到底为什么？因为当马总统第三位第一时阵哈，
大动作，把扁政府17名的政务官移送监察院，理由是有36000多份的文件没有移交。然后这个动作引起包括在欧美甚至来自于澳洲的人权学者质疑，公开哦投书给媒体，写了一封给马总统的公开信。我们来看看。翻开报纸，洋洋洒洒1/3版面是致马总统的公开信，署名就来自欧美学者以及作家。缘由是马政府把绿营17个前政务官送到监察院调查，说他们没有归还执政时的3万多份文件。信里说，此事发生的时间点让他们很忧虑，如果公文不知去向，贵政府应该在2008年政权交接时就应该发现。选在3年后，民进党进行总统初选时搬上台面，难免让人怀疑有政治斗争的意图。学者们还说，公布时机正好在苏贞昌宣布参选总统的前一天，让人质疑目的是打压民进党，使他们失信于民。在我们看来极为不恰当，看起来是利用监察院和司法体系来达成政治打压的目的，还企图让表面上看起来于法有据，避免让外国政府和人权组织的批评。这封信马总统看到了吗？在台湾依法律，事实上公务员也必须要加以举发，否则就有行政甚至是刑事的责任。那这一点的话，就是我们是依法来处理。府方强调一切依法，但写这封信的学者来头都不小，有前 AIT 主席白乐琪，还有前美国国务院台湾事务官员谭胜阁，哈佛大学学者谭若思等人，34个学者教授，不乏欧美国会高层，是误解还是关心台湾内部问题，已经引发国际关注。三立新闻杨秀晶、王彦君台北报道。好，各位观众，这34名的国际学者，我们仔细让你看一下，34名署名发表公开信的国际人士，包括了前美国在台协会主席白乐琪、美国哈佛大学费正清东亚研究中心的谭若思、前美国传统基金会的资深研究员谭胜阁、前美国副总统国家安全政策顾问叶望辉、美国宾夕法尼亚大学国际研究学教授林蔚，以及横跨美国、法国、丹麦、英国、澳洲、加拿大、奥地利、香港以及台湾的学者跟各界人士。这些国际人士强烈呼吁马总统以及马政府应该要避免利用司法之名以行政破坏之实，而台湾人民有权利要求领导人物治国之道应该是公正、公平以及不偏不倚的。好，白乐琪等34名联名致函给马总统。我请教室的邱局长，这34个人刚始终支持民进党的，不全然是了哈，但是他们都是长期关心台湾民权啊、人权跟民主发展的国际重要的学者，所以不是嘛，对不对？部分是其实是一个国际的人权人士嘛，而且对不对？他是保持中立的，保持中立的嘛，台湾整体利益在思考。那为什么这时候会有这么大来自于国际间的人权学者注意到这个问题呢？他们到底看到什么？你怎么看？我认为这是史无前例的哈，好，过去从来没有那么多这个国际权威的学者对一个国家领导人提出那么严重的控诉哈，就是贵体卖乌龟哈。那这一次他们联名针对这个马总统这一段时间对一些这个人权的伤害，对这反民主的一些做法，他们提出这个很深刻的建议哈，啊，以往公。马总统能够悬崖勒马了哈，啊，我刚刚公文案件，你国际人士到底看到了什么？就是公文案件是一个例子吧哈，公文案件你这个在什么时间点很重要嘛？比如你在这个苏院长他要发表他要参选总统前一天，他就把这个公文案件移送给监察院，好，那监察院他也配合，好，司法体系也配合，说这个要啊，这个很严重哈，这个是我在想说，三位秘书他可以去做这个决策吗？那如果不是从上面这个直接交办下来，而且这个时间点大家一讲就知道嘛，第一个重要的国家的民进党的这个总统候选人在宣布参选的时候。你继续说，你的标出去，那是不是有针对性？他是不是有政治目的？34个学者直指是马总统哦。你看这个哈，当34名的国际学者提出质疑之后，你看罗志强怎么说？罗志强哈，他怎么说？他说台湾是一个法治国家，如果发生破坏国家档案的事情，总统府一贯的立场就是依法行政。罗志强说，对于破坏国家档案法治的行为，在台湾。依法公务员必须加以举发，否则就有行政甚至刑事的责任，我们是依法来处理相关问题。罗志强的背后是谁？
他一个人可以决定这样子做嘛？来，嘉欣，就是马英九、啊，就是马英九总统嘛。所以34年的国际人权学者背后，他直指啊，其实就是、啊、其实我们这些学者还蛮了解马英九，他知道说他一定要看报纸才会知道，所以他不是用写信寄到总统府去给他看哦，是投书在报纸上给他看哦，免得到时候马英九又回说我没有看到啊，对不对？公文又遗失啦、啊，你寄给我的信我也没有收到啊，所以他用投书报纸的方式，这点是很聪明的哈、嗯。第二个，他也充分表现出来说他对台湾这个社会。会是有一定程度的了解，这些人过去在全世界，他们都关心所有民主跟人权的问题，他们不是特别偏好哪一个政党的，所以今天他们站出来用这样的一个指责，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点，他有提到说这些举事所有的公文的收发，事实上都是在低阶的公务人员，所以这些公文如果有遗失，也跟高阶的主管没有直接的关联，这就在提醒马英九说你不要再搞这些狗屁倒灶的小动作，这样是会贻笑国际的、你不但是为了打压，笑话是说公文遗失哈，总统要负责任，公文遗失秘书长要负责任，是这是一个国际笑话嘛？没错、啊、所以今天如果是这样，为什么罗志强这个发言人还可以讲的这样子呢？他做发言人，今天骂这个，明天骂那个，他在竞选，他今天是竞选总部啊，他不是总统府的高度，所以我刚刚一直讲说他已经不再做总统啦，他现在是在做马英九总统候选人哈。如果是这样的时候，他就不会用国家的角度去思考，他也不站在一个国家的制高点，所以那个发言人本身他不是站在国家的利益，他不是站在总统的高度来替总统发言，他一天到晚在打压政党啊，骂这个骂那个，骂台湾人民。任何一个政党，这个都不归他骂的啦，他应该要站在一个高度，是所有这些人都是他要照顾的，都要关心，这样才对哈。所以我今天要回到说，这34个学者提出这样子一个很严肃的提醒，是我觉得马英九哈应该要出来好好的说清楚、讲明白了。是，更何况这些30000多件公文，有多少其实都是这个所谓的电报哈，或者是这个存查的，通通还在。外交部里面，那如果要这样搞，我看不简单的是背后恐怕有一连串的阴谋、那个才是我们现在要关心的点。对，我们曾经在上个礼拜六的时候告诉观众朋友，就是说马英九总统最近写下了3项世界奇迹哦。第一个奇迹是说你的总统府公文遗失36000多件，哇，可以正常的运转，这第一项世界奇迹。第二个世界奇迹是说大法官提名原来套炸了电话看主游戏本播出来才知道，哦，原来这个大法官少爷你的背景，就曾经审查过3岁女童的案件，这个世界奇迹，一个大法官提名在民主国家何其慎重，但是总统爱看播出来才知道也背景。第三项奇迹就是说今天4月11号，这是日本发生大地震一个月，但是马总统写下第三个奇迹是说，当日本发生地震海啸，又发生福岛核灾的时候呢，当全世界都在检查核能政策，他写下第三个奇迹就是他处变不惊，核一核二继续运转，那么核三要继续让它去运转，同时核四要续建，大家都在检讨，该喊停的喊停，该检讨检讨，只有马总统写下世界奇迹说安啦。这就是最近我们说的不可思议的地方哈，但是呢，就是公文遗失，34名学者直指马总统哦，你在搞斗争哦，委员。罗志强如果这样讲的话，其实在马政府执政的时候，遗失了一样最重要的东西，台电的购煤合约啊，被柜台的节目提出说要他请他公布之后，居然说不见了，而且是台电高层自己讲不见了。照罗志强的逻辑，你应该要把经济部长。或是台电的总经理、董事长都要送法办啊！已经都没有具体讲，没有这些会死，没有具体讲到底遗失什么公文。对，然后现在他讲说，你今天这封信里面，然后对这件事情多了解呢？他的信中讲得清清楚楚，他说在任何的政府机关里面，政府机关里面这些公文被行政首长检视及审核后，旗下的部署则负责处理公文的归档工作。虽然政权已经从民进党轮替至国民党，但这些公务员应无变动。在台湾重视法规的官僚体系之下，这些公务员不敢偏离既有的处理公文规章。根据他们长期观察台湾政治发展的经验，相信这些指控是不正确，而且充满政治动机。马英九又写下一个奇迹啊！被全世界34个著有声望的学者指控你用掌权的方法对你的政敌做政治的斗争跟这个跟这个谋害，我觉得马英九你真的应该要深自检讨。好，国际为什么特别关注台湾这3年来所出现的一些问题？休息片刻，我们要告诉你李光耀哦，李光耀他最近来到台湾，
很有意思，他不只见了马英九总统，还见了蔡英文跟苏贞昌。过去其实我们知道李光耀在两岸扮演非常重要角色，对本土势力保持适当距离，为什么这一次非见苏跟蔡不可？我们休息片刻，开放扣印，马上回来。OK。